来看是这个台东有一个国小六年的这个查某囡仔，伊的两对目睭是看无，啊，不过伊真够听哦，而且对着音乐有那真特别，伊逐工都是安尼听，安尼在弹，讲参加一场的音乐比赛，搁得到第二名。国校六年的刘小妹妹出世四个月就发现目睭无看，但是伊的耳啊特别来，会当弹出好听音乐。但是伊看无甲谱甲钢琴，就爱用听用放的来学钢琴。比般学琴的囡仔，就爱开搁较侪时间来练琴。但是伊从来就唔捌放弃，而且伫无老师甲教的情况之下，是家己创作出几落首的歌曲。这首或者爱上的心情，真细汉就怎用音乐来抒发家己的情绪。顶礼拜，伊参加一场东区音乐比赛，是得到钢琴第二名。听出来讲，伊有影是真爱弹琴。我这学期的原因就是说，因为我承受一些压力，然后会让我觉得很伤心吧。所以说我就是尽全力的去栽培他，往他的兴趣方面去鼓励他。伊嘛是学校指动乐队的灵魂人物，负责伴奏。虽然讲目睭看无，但是用耳啊来配合大家完成演奏。就是非常认真的小孩，然后又表现出高度的兴趣，然后配合度又很好，他是一个难得的好孩子。除了音乐才华，伊在学校的功课嘛袂歹，逐工拢笑眯眯，人缘真好，常常拢看同学背伊在爬楼梯。虽然讲伊是目睭看无较特殊囡仔，但是也表现互人学到。上天虽然关掉伊一扇窗啊，但是嘛为伊拍开另外一扇窗啊。记者综合报道。